皑如山上雪，皎若云间月。闻君有两意，故来相决绝。今日斗酒会，明旦沟水头。蟹蝶玉钩上，沟水东西流。萋萋复萋萋，嫁娶不须啼。愿得一心人，白首不相离。竹竿何袅袅，鱼尾何筛筛。男儿重义气，何用钱刀为？大家好，我是败家女。卓文君是西汉时期著名的才女，她以其冲破礼教束缚，勇敢追求真爱的故事，成为后世传颂的传奇人物。卓文君出生于当地首富卓王孙之家，卓家以冶铁业起家，富可敌国，光是奴仆家童就有800人之多。卓文君生长在如此富裕的家庭，自幼便与琴棋书画为伍，才情出众，自不在话下。可惜16岁嫁人，17岁便丧偶，返回娘家。司马相如情挑卓文君，是中国历史上最为经典的爱情故事之一。司马相如早就听说卓家的女儿通晓音律，心寡在家。当时他正因仕途坎坷，经济窘迫，而投靠在临邛县担任县令的好友王吉。透过好友的推荐，得以参加卓家举办的一场盛宴，而且为了在乡绅豪士云集的宴席上一鸣惊人，司马相如特地创作了一首《凤求凰》，准备在宴会上自弹自唱。凤兮凤兮归故乡，遨游四海求其凰。时为玉溪无所将，何物今夕生丝堂。有燕淑女在闺房，视尔人遐独我长。河源交颈为鸳鸯，湖谐航兮共翱翔。黄兮黄兮从我妻，得脱兹尾永为妃。交情通义心和谐，终夜相从知者谁？双翼俱起翻高飞，无感我思始于悲。原来这首《凤求凰》是司马相如想追求卓文君的情书，他借着骚妇的形式表达对卓文君的爱慕与渴望。喜爱诗词又精通音律的卓文君当然一听就懂，躲在屏风后的心早已被司马相如撩拨得不要不要的。他又透过门缝窥见司马相如的翩翩风采，更是对他一见倾心。宴会结束后，司马相如与卓文君透过婢女互通款曲，确认彼此的心意后，卓文君做了一个惊世骇俗的决定，当夜便前往司马相如的住处，连夜与他一同前往成都。这一私奔的举动，在当时社会可谓石破天惊。作为才女，她能赏识司马相如的才华；作为寡妇，她敢追求自主的爱情；作为女性，她有挑战命运的勇气。这一行动的背后，是对封建礼教的反抗，也是她个人意识的觉醒。到达成都后，卓文君与司马相如过着家徒四壁、一贫如洗的生活，经济上的窘迫还是战胜了新婚的甜蜜。他们先是靠典当为生，一直到无物可当时，终于不得不重返临邛县。根据《史记》的记载，回到临邛的两人一直得不到卓王孙的原谅，司马相如只好卖掉车马，在市集街口租下一间酒肆，卓文君亲自当炉卖酒，司马相如则穿着粗布短裤招呼四方来客，富家千金沦为酒促小姐。
文人名士变成店小二，当炉卖酒成了临邛县城里最热门的话题。这令卓王孙寝食难安，尴尬不已。他只好拨款100万，再送同仆100人，以平息这场令他难堪的闹剧。几年之后，司马相如因《子虚赋》《上林赋》等作品而受到汉武帝赏识，官拜中郎将。之后为陈皇后所写的《长门赋》更是令他声名大噪。卓王孙对这位女婿总算刮目相看了。根据《西京杂记》的记载，司马相如发迹后，不但官运顺遂，还曾2度分得卓王孙的财产，经济地位与社会影响力已今非昔比。晚年退居长安，茂陵曾动过纳妾的念头。卓文君得知后大为恼怒，写下了千古传颂的《白头吟》：皑如山上雪，皎若云间月。闻君有2意，故来相决绝。今日斗酒会，明旦沟水头。蟹蝶玉钩上，沟水东西流。萋萋复萋萋，嫁娶不须啼。愿得一心人，白首不相离。竹竿何袅袅，鱼尾何筛筛。男儿重义气，何用钱刀为？针对司马相如用情不专、喜新厌旧、见异思迁的行为，卓文君表达了强烈的谴责与不满，并以男儿重义气，何用钱刀为，提醒司马相如男子汉应当重情重义，而非金钱美色。全诗措辞优雅而坚定，展现了卓文君卓越的文学才华和清醒的理性思维。此外，还附上一封词意坚决的诀别书：春华尽芳，五色灵素，琴上在御，而心生待故，井水有渊，汉宫有目，比物而心，皆是之人兮。貌于淫而不悟，诸弦断鸣尽缺，朝露夕芳时歇。白头吟伤离别，努力加餐勿念妾。井水汤汤，与君长绝。司马相如读后羞愧不已，于是放弃纳妾的念头，与卓文君重修旧好。这一传说展现了卓文君的高度自我价值感和情绪治理。他能在困境中保持理性，在感情危机中捍卫自己的婚姻与尊严。这些人格特质，即使放在今天，也是十分令人钦佩的。